不过鲁根黄，对对对，不过它有三个，我建议你们去总店吧，直接带你们去总店。就有三个店是吧？那什么地方有吃的好啊？去总店吧。想还是都可以大姐呢。你也问一个了，一起是去健康的，那就那家，就是刚那个师傅跟我们推荐这家，那还有其他家什么吃的好吗？就这个就出名一点了，在是这边也开了好多年了。这些不喝的，没加。在这边也开了好多年了，这个店。那吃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就是有海鲜啊、乳鸽啊，还有平常的炒菜呀、啊，都可以吧？你看着点嘛。那你带我们的是去的是总店是吗？对。你这里有多远呢？不远，大概其实直走的话也就是个我想一下，一个三四百米。嗯。四百多米，但是开车还绕一圈。是啊，我独家一个茶，伊只有一个叫做，伊就是叫做。或者你们还是怎么的？对面姐全是吃饭的，就会近一点。这边那经比较哪边哪一家是经济实惠的？经济实惠，其实那个乳鸽王还经济实惠一点。是吗？嗯。是不是真有的？其实这后面好像这边是度假村嘛，对对对，可能很多都是针对游客。是的，是的。那个乳鸽王人家是开了好多年了，就是。那他其实在这边也是，这边叫什么？天涛轩海鲜食品，这种呢？这种也开了好长时间，只离你们这里比较近一点。你们想想是去哪个？那就先去那边看看了。啊。那个不知道，反正我们也不知道。一个无啥物介绍，反正就是，伊叫做鲁哥王，鲁哥王，伊专门咧滋养个鲁鸽，拢个叫做鸽巴嘛，鲁就是水饺鸽巴。伊是后壁话讲做，就是计红个专门咧对游客。这边是什么？这个是奥特莱斯购物村来的，这个是啊，购物村。我就刚才那边有一步行街的，从那边走进来。对对对，没错。等下你们要回去的话，从这儿穿过去啊，近一点。这边穿过去，从这个桥里面。对，就是穿过去就是了。穿过去顺着这个湖边走，就很近。穿过去顺着湖边走是吧？是的，是的。我们还想说，等一下是不是去海边？海边就在吃饭那个对面。你好像不是本地的哦。不是不是，我陕西的。陕西呀、啊？对对。那你来很久了。对，我在湖南上学的，我来这边十多年了。十多年了。嗯。第二个故乡了。对。真的是第二个故乡了啊。嗯，是的。在深圳，在还都买广东话多了吗？啊、会讲广东话吗？能听懂一点，不会讲，天说普通话呀，这里。还记得去标户口吗？我标了嘛，就是当了这个朋友，这个戏啊。就这个、啊、老字号，这个又是他们的总店来的。其实这个都是这个、老字号，你们就到这里吧，我等下去接他们。好，我们先下来吧。嗯，好。谢谢。等一下，先生。